又到了日本的選手了，魚尾農部。他2008年參加過北京的奧運的，不是一開始做個並腿騰魚，然後上高角大環右轉體188，向前大環轉體580，非常之靚分腿的特卡切夫。大環轉體188，再來一個360，非常之靚前空翻，前擺轉體188，緩壓落去低降，再弧形上翻去高降，騰身倒立，大環轉體188，準備落發，田身前空翻兩周，哇，釘死！哇，好靚喎！係啊，非常之靚，好。